红柿给它改刀切成小丁丁，鸡蛋给它打散留着备孕，起锅烧油，油热下入西红柿丁，西红柿炒至软烂下入鸡蛋，放入少许的盐鸡精白糖调味，给它盛出备用，拨动水开，水开下入面条，煮熟捞出给它投凉备用，来一勺番茄鸡蛋，一勺蒜末，葱花，辣椒面，白芝麻，热油炸香，两勺生抽，两勺陈醋，用你漂白的小手给它抓拌均匀，好吃的拌面就制作完成了。上方红心帮忙点亮，求求大家了，没有你的双击真的不行，让红标也上这热门。红标在这里感谢大家支持，我先搂一口。